给新手花友也好，给养花的花友提几个非常好的建议。首先呢，第一个啊，就是说，大家千万不要去挑战一些个不属于你当地气候的一种花卉，尤其是南方的花友喜欢养月季花，还盆栽，对吧？你这样对咱们来说挑战性很大的。你盆栽不是说月季盆栽不行，是盆栽需要一定的光照啊。你盆栽也行啊，你最起码得有光照吧？你光照没有，是吧？你雨水又大，你这不就很难受吗？是吧？所以说一定要看咱们自己是南方和北方。有的话说我判断不了，我不知道养什么样的花，那您就可以开车转一转，您看看绿化带里边有什么花比较好看的，或者野生的花，那这种花呢肯定是适合你们当地气候的。或者说呢，你看一下经纬度啊，原产地跟你们那儿相似的，以及结合自己家里面一个自身条件，好吧，这是第一个关键的点。那第二个点呢，就是说不建议大家去养一些个什么呢，就是有毒性的花，就是类似于你家里边有小孩啊，有宠物啊，熊孩子嘛，是吧？你像一些个带刺儿的就不要去养护这些个东西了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带有毒性的，像夹竹桃科的，还有就是那个滴水观音这些个，你也可以稍微查一下，你就常见的有毒的那些个植物，是吧？啊，现在呢慢慢的也会淡出大众的一个视野，就是你不要去什么哈，不要去乱养。那第三个点呢，也是尤其给大家说的一个点，千万不要去吃，千万不要去吃，千万不要去吃。很多的花友呢，你比方说那火鸡果啊，或者说金玉满啊，看着都很漂亮啊，都究竟能不能吃啊，都总想自己尝一尝。你别尝，你看谁不顺眼了你让他尝尝，你自己尝的要了命了，臭吧，千万别乱吃，好吧？我之前也认识一个花友，吃的自己这个面瘫了，这啥事儿？我五二了，这个原本我挺好，我喝我吃的啥？吃的缺心眼子的东西啊，那是一个开玩笑，好吧？千万不要乱吃。那第四个事呢，就是说大家对于浇水这一块，千万要拿捏一下。你不论是冬天也好，秋天也罢，不论哪个季节，你浇水一定要干湿循环。你干了再浇，不干不浇。你如果说连这个你都拿捏不准的话，养花趁早吧，连门都入不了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肥料这个事儿，你别乱买，你一定要了解这个植物啊，你不论是什么植物的生长，它都是那个样，你就看那个氮磷钾比例均衡的买一种就行了，你整那么多没用，什么这花专用那花专用的都是蒙你的。希望花友们能够了解这个事儿。另外天气冷了哈，大家尽量的看一下温度，你别把一些不耐冻的给冻死了，好吧？一些耐冻的你到搬到屋里边的需要催化的，尤其是北方的花友，是吧？你像月季花这种，你看着点温度呗。你像可以这种盆栽的月季，在我们山东盆栽室外越冬的几率能达到90%以上啊，你不用担心，你还担心它冻死，冻不死，好吧？你注意这事就行了。好了，今天关于这个养花的一些个简单的小建议要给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觉得不错的记得点个赞，其他养花问题呢视频上留言，我是陆怀一，养花最专业，下期再见，不见不散，拜了。